嗨，大家好，这里是 Little Hamster，超级久没有给大家做视频了。今天要给大家表演一个 KFC Bucket Challenge，肯德基外卖全家桶挑战。话不多说，我们就快去，拜拜。好啦，衣服穿好了，准备出发。外面还挺冷的，大家要记得保暖哦。走，买全家桶去。哎，不对，没有带钱。回去。拿好钱喽，我们再次出发啦！灯要记得关上。我刚刚搬过来，住在3楼，然后这里的电梯还蛮吓人的，所以我还是选择走楼梯。这里就是布拉格啦。冬天其实还蛮好看的，但就是太冷了，我还是喜欢夏天。看得见吗？那里就是 KFC，快到啦！So we have a classic box or the bucket. We don't have a cheeseburger or something like a Texas grinder. I will ask you 219 crowns. So dobrý for you. Thank you. And give me a second, please. Okay, then have a nice day. Thank you. Bye. Bye. 好开心啊，马上就要开饭啦！好，我把全家桶买回来了。我今天喝牛奶，我本来想喝牛奶，可是家里只剩一点点了，然后我忘记买了。喝完牛奶就只好喝水吧。倒上牛奶，哇，比我想象的还要少，就这么一点，太可怜了。下次不能忘记买牛奶。至于这个全家桶里有什么，我也不是很清楚。肯德基的店员英语不是特别好，我也没有完全听懂。啊，有两包薯条，我最讨厌吃薯条了。男朋友回来给他吃。从小就不爱吃薯条，看里面有什么。这个桶这么大，其实就装了2/3，给你们看一下。里面我也不知道有多少块鸡，反正网上说是多少块来着？12块。我是不是应该把它装在盆里比较好看啊？我去拿个盆，你们等一下。这个薯条就把它放下去吧，反正我也不吃。好烫，好烫，真的很烫。怎么这么小？感觉中国的好像大一点。不过我也有快2年没有回中国了，也不知道。哇，这块很大哎，超棒！看上去真的不是很多哎，我不知道够不够吃。我们把它摆得好看一点。其实两个盘子就够了，为什么要拿3个呢？我还没主意，我要把它放在2个盘子里。粘住了。哒哒，今天要吃的就是全家桶，做个封面吧。我拿了3个酱，一个是 barbecue 烧烤酱，一个是 Asia 酱，应该是辣的吧，我猜。其实我不是特别爱吃酱，不过试试吧，开吃喽。先吃哪一块呢？选择恐惧症，先吃吮指原味鸡吧，这是从小最爱吃的东西。超好吃！我跟你们说，我已经有很久没有吃肯德基了。我在德国，我待的那个城市它没有肯德基。现在好像新开了一家，不过我都快毕业了。已经超久没有吃肯德基了，好好吃啊！你们看这个肉，我也觉得肯德基的鸡都好嫩啊。有时候去外面饭店里面吃饭，那个鸡，特别是烧汤的，那个里面的鸡，那个超级干，特别难吃。肯德基就嫩嫩的，很好吃。看着我那一点点牛奶就觉得好可怜，
省着点喝。纯纯味精该蘸酱吗？好像会很奇怪。算了，不蘸了。真的很好吃，但这看上去真的不是很多，我好怕不够吃。我跟你们说，这个尾巴上的这一块，这块男孩还可以吃，外国人他们都不吃。我觉得这是最好吃的那一部分，有软骨啊。李姐吃完了，这上面应该是炸的，外面这一层。其实我可讨厌吃炸的东西了。我小时候吃肯德基，一直都把外面这层剥掉，好像从来没有吃过外面这一层。今天要不要试一下？我试一下吧。还行，就特别油，就是那种炸的面包屑嘛。我更喜欢吃肉，我把那些炸的特别透的那一些地方剥掉，可以吧？我觉得做这种挑战没有必要去逼自己吃自己不想吃的东西，或者逼自己吃很大的量，然后到后面都不舒服了。我觉得这个挑战还是为了自己吃的开心嘛，所以我还是剥掉一点。我真的不是很喜欢吃这个面包屑，肉多好吃呀，为什么要吃面包屑呢？烧烤酱，先吃哪个呢？还吃这个吧，没有骨头的，我最喜欢吃没有骨头的肉了。那烧烤酱甜甜的，我觉得烧烤酱是最好吃的酱了。这个鸡跟中国吃到的没什么区别，肯德基全世界都一样嘛。我记得有些人做过一些实验，比较了全世界各地的肯德基啊、麦当劳，说有些地方不大一样。不过，我不知道，我没有吃出很大的区别。我的刘海，我昨天自己剪了刘海，千万不要自己剪刘海，会剪成这个样子的。这是我第一个中文的视频，我觉得应该好好介绍一下我自己，对吧？我来自上海，我在杭州出生，然后在上海上了小学，我在杭州上了幼儿园，在上海上了小学、初中和高中，高中毕业就去德国读书，在卡尔斯鲁厄应用科技大学，不在卡尔斯鲁厄理工学院。在德国还蛮有名的，不过在中国一点名气都没有，谁都不认识。他在斯图加特旁边，就在德国的西南面。我现在快毕业了，我现在就在等一个，我的毕业论文已经写完了，答辩也结束了，现在就等一门考试的成绩。如果万一挂了，我还要这个月月底飞回德国去补考，不过希望能过吧。然后那一门过了之后，我就毕业啦，耶！然后我现在在布拉格度假，等考试成绩。过一个月回中国，然后再过一个月去加拿大，我在温哥华的微软要开始工作。我做的是 software engineer， 软件工程师，超好吃，因为好久没有吃肯德基，超满足，一点点面包屑我就扔了，真的面包屑不好吃，肉好吃。蘸点酱，这酱给的也太多了吧，三罐酱，我觉得一罐酱就够吃了。吃辣翅吧，辣鸡翅。这外面的那一个面包屑炸得可厉害了，我以前也一直把它剥掉，我要先试一口。肉好吃，面包屑不好吃，还是把它剥掉吧。还没说完。我读的专业是计算机，我做的是程序员和软件工程师。
然后我还有一个副专业是舞蹈，就从小就喜欢跳舞，一直跳。然后在德国也经常在好几个舞蹈学校做了舞蹈老师，主要跳街舞，然后也跳啦啦操、爵士、韩舞，各种除了芭蕾 不跳，其他差不多都跳。真的很好吃，我是不是说了很多遍真的很好吃？然后真的好吃啊，这种我小时候那时候跳舞，然后一天都在外面跳，爸爸妈妈就给我钱让我自己解决三顿饭。我记得那一天第一次，我早饭吃了麦当劳，中饭吃了肯德基，晚饭吃了汉堡王，超满足，回去一顿骂。现在吃哪一块呢？再吃个吮指原味鸡吧，它跟我的脸一样大哎。等一下，这样看，它跟我的脸一样大。好吧，我还是我的脸比较大，但真的很大。哎呀，太满足了。我觉得小时候的梦想就是有朝一日能一个人吃一个全家桶，没有人跟我抢。啊，这是鸡胸肉，有点干哎，看到吗？干干的，但蘸点酱应该就可以了。坐的不舒服，换个姿势。哎呀，为什么会有人喜欢坐在地上吃饭呢？真挺舒服的。这边的骨头特别难啃，那种很小一块的，所以我小时候一直喜欢吃鸡腿，不是很喜欢吃这种你肉都拿不下来的那种。所以其实我在德国吃饭还超市买的肉还挺适应的，一般都没有骨头。中国买那一整只鸡，然后好多部位都不会吃，挺头疼的。不过大部分的肉还是比较大块的，还不错。不过我觉得鸡腿比这个肉好吃，但不要浪费，把它吃完。我要尝试一下那一个中国酱，我也觉得很好玩。很多欧洲的很多中国餐馆特别的假，有各种中国从来不吃的那些东西。最典型的就是这个中国酱了，它是那种酸酸甜甜辣辣的一个酱。我觉得这个我还没吃，但到现在为止吃过的那些都怪怪的。对，这个就是中国酱，我来尝一下。哇，好难吃啊。肯德基的中国酱特别的难吃，它很像臭豆腐里面放的那个酱。我再试一点，我再确认一下，真的是，这是真的吗？好难吃啊。它臭臭的，我不要吃这个酱了。还好我拿了两个烧烤酱。我啃不来，哎，这块肉吃起来太累了，我先吃点鸡腿吧。你们都喜欢吃这个鸡腿外面包的这个面包屑吗？我妈妈超喜欢吃这个，所以从小都是我妈妈吃外面的这个面包屑，我吃里面的肉，还挺默契的。那为什么都喜欢吃这个呢？还有一个月就要回中国了，好开心，就可以吃好多好吃的了。
我跟你们说，德国的吃的真的是太难吃了。你在饭店就德国的那种特色菜，猪肘，这么大一个，吃是吃得完，就真的不好吃。那肉又干又硬又咸，难吃。还有酸菜啊、土豆，德国的东西不好吃。还有香肠，还有面包，他们的面包好硬，还是有时候还酸酸的，可难吃了。我的酱要吃完了，开罐新的，千万不要买中国酱。我本来还想做巨无霸的挑战，但我完全不知道我能吃几个。我一直都挺喜欢吃的吧，吃的也算朋友都说挺多的，但我不知道我能吃几个巨无霸。你们如果知道我能吃几个巨无霸，可以写在评论里面，我下次试试。我刚刚在吃哪块？这块吗？就它了。不要强迫自己，不要强迫自己吃自己不喜欢的东西。肉好吃。你们可以数一下我说了多少次好吃，我就说了好多次，超好吃。我低估了我吃酱的速度，那个中国酱是浪费了。这个形状好可爱，看得见吗？像一只虾，对吧？这么大一块都是面包干，里面没有肉，不行，拆给你们看。看，里面没有肉，感觉自己受骗了。挺好吃。我的刘海其实没有这么差了。下次还是可以自己剪剪看。好，现在还剩下一个腊翅，一个这个没有骨头的，叫什么呢？叫鸡柳吧。还有半块没有啃完的吮指原味鸡，吃哪个？吃吮指原味鸡吧，这个比较难啃，把它先搞定了。我觉得吃这么多还挺饱的吧，我现在都已经有点饱了。要吃两个全家桶肯定能，应该能吃得下，但可能吃完不会很舒服，没必要。我觉得做这种挑战开心比较重要。如果你们想看我吃什么别的东西，写在评论里面我可以吃，但我只想吃好吃的，我不想吃不知道臭豆腐。我可以吃汉堡包或者寿司，或者看你们想看什么吧，不要害我，不要坑我。
这种骨头真的特别难啃，你们一般怎么吃？德国人都用刀叉吃，受不了，根本就不可能把它这个肉给切出来嘛。我啃不到，啊，我出来了，哈，一块肉，啃得还挺干净的，对吧？剩下这两块，先吃没骨头的，轻松一点。真的很大，看到吗？我又在剥面包屑了，哎，好累啊！有妈妈在就好了。跟妈妈吃肯德基，妈妈都把面包屑给吃完了，我吃肉。我酱不够了，我的烧烤酱快吃完了，那个中国酱受不了。这全家桶有中国那个大吗？我觉得肉好像多一点。中国那全家桶里还有那个玉米和土豆泥，那个可好吃了，这儿没有，反正我没找到。我觉得肉好像是这个多吧，等会数数。不过这个选取原味鸡超大，刚刚那块我都吃了半个小时了，我吃饭可慢了，所以我不是很想做那一种现实的吃的，把自己都逼得很不舒服。吃饭嘛，要慢慢享受，慢慢吃。而且我剥这个面包屑花了好久，我剥不掉了，就这样吧。不过我记得在中国吃这种东西的时候是不蘸酱的吧？有蘸过吗？我记得吃上校鸡块是蘸酱的，吃鸡翅我没记得有谁蘸过酱啊。我好想吃新奥尔良，好吃，那个可好吃。你们知道新奥尔良好吃不是从新奥尔良来的吗？我有个朋友是那里来的，我第一次问他说你从哪里来的，他说 New Orleans。 我说你们那里的鸡翅可好吃，他说所有中国人都这么说，但新奥尔良好吃不是我们那里的鸡翅。这是我的最后一块鸡了，好好珍惜。最后一口啦，一个尾巴。吃完啦，我觉得我吃的还好吧，不是特别干净。我想去洗个手，等会再回来给你们说话。好了，吃完了，手也洗干净了，等会要收拾一下。挺满意的吧？我觉得一个全家桶其实也够吃，差不多七分饱。妈妈一直说吃饭要吃的七分饱，所以耶，挺好的。两个全家桶应该没问题，但是如果你们想看的话，写在评论里面，我可以试试看，或者其他什么食物都可以。那今天的挑战就到这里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哎，是按这个录吗？我有在录吗？听得见吗？嗨。